即兴课就是讲求的就是真实的情感嘛，对不对？而且还有就是你在临机，就是临机的应变，那其他人都没有嘛，就是上次小米有来过一次，对不对？你觉得怎么样？会觉得很害怕吗？刚开始的时候啊，对，这个后来呢？后来就还好，就是课还好。是我还好，还是老师还好？我还好，都很好，都很好，就是你说不好就请出去。没有啦，我的课就是该严肃的地方是严肃，但是我希望大家就是玩，表演就是玩，就是那个玩性很重要。因为即使你学了，比如说好几年的戏，很多人就是会把这个玩性慢慢就会不见了，就会忘记了那个初衷。觉得一开始的时候，这个东西观念很重要。如果你一开始这个观念不对的话，其实，有很多人就是会太注重技巧的东西。技巧的东西就是我常讲嘛，就是功夫就是时间。你有看《一代宗师》嘛？对，上次有讲，就是你花了时间，然后你花了心力去练招式。比如说前1、2年你的师傅可能就教你蹲马步，可是你一直很想要学功夫，可是他一直就不教你。可是那个马步就很重要，因为它是一个很扎实的东西。对，如果你忽略那个东西，因为它是一个任何艺术也是一样，功夫也是这样，它是一个你最基本的底子。如果你的底子没有很扎实的、稳固的去学习的话，你很容易就会遇到瓶颈。这个就是技巧就是这样，但是，我觉得啦，技巧跟真实情感这个东西是并进的，跟理论都是一样，都是同等重要。你们在比例上的拿捏，可能你们现在没有办法很快的去体会它，你慢慢的就会能够了解。你们有没有人就是已经有演出经验的？台湾普遍的问题就是这样，就是说。就叫你石头不要太紧张啦，可是没有用。你就是不知道怎么样不紧张，所以你才会紧张嘛。如果你知道怎么样不紧张，你就不会紧张了嘛。但是这就是大部分导演就是比较是指令式，但那个指令呢，有时候是无效的指令。那他也不会告诉你用什么样的方法去放松，他也不会告诉你说你现在不自然。比如说你现在不自然，你可不可以自然一点？他就是因为不知道怎么自然，所以他才不自然嘛。他如果知道，我还是要否定的。他如果知道怎么自然，他就会自然的啊，对不对？如果你讲一句，你可以自然一点，那也把表演看得太简单。但是表演这就是会遇到很多这样的状况，就是比如说你要一个人自己一个人自言自语，可是你现场就是那么多人了，就是我们电视当中没有看到，但是他就是看起来画面是只有一个人，可是其实旁边围了一堆，当时这样定，对，导演。看起来严肃的样子，对，然后那个可能经纪人在旁边有点担心，可能在旁边讲电话什么，就是那个场面是你就是没有办法专心专注投入在你现在这个状态，所以我的课很重视的一点就是说，我们可以用一些练习的方法来帮助你怎么样专注，你在平常的时候就可以练习，而那个东西就像我说的，就好像扎马步一样，你会慢慢的成为你身体的一部分。你会很反射性的做一些可以帮助你解决现场这些有可能不专注、不专心的这种状况的发生，这个就很重要，因为你不可能拍戏说你们全部走开，让我自己一个人，那就不是拍戏了。你们有没有遇过一些朋友在私底下很活泼的，就是他都玩得很开，有没有？哈哈哈哈，然后镜头一来就。哈哈哈，就不行了，对不对？很多嘛，对不对？那这就是至于一般人跟演员之间的差别。演员就是可以当众孤独，就是可以这些人都会当众不见，然后自己在自己的世界里，他也许想什么事情，也许很难过。你们知道这个课是比较否影视，比较否电影的，电影就是比较讲求，应该说大部分的戏是比较真实情绪，你的情绪是比较接近真实的情绪，
所以你一旦作假，哇，那个特写这么大一个，那一放在荧幕这么大一个，那眼睛又哇这么大一个，你完全骗不了人的。对，这个就是跟一般的有一些比较偏舞台剧的表演课比较不一样的地方，他们有时候是会一些很夸张的生气，就是你不要这样啊！你有没有看过这样的表演？看过很多，对不对？因为我有接触过，你们印象中的表演课应该就是这样嘛，对不对？但是这个没有不好，那个是一种，也许是一种练习的方式。比如说有的人，像我也不会就是大家都会要求的一样，我因为每一个人他的问题，比如有的人他是属于自然派，但自然派的缺点是什么？他有可能层次上面是他的弱项，就是他不习惯于比较大、比较爆裂式的表演，比较夸大的表演。我说的夸大不是只是形式上的夸大哦，就是大部分我们看到夸大表演就是看不到灵魂。像我刚刚那种就属于一直看到一个形式，一直看到一个夸大的表情，你不要这样，你走开！你们大部分看到这样，但你看不到灵魂。但是谁说夸大就不能有真实情绪？你不要走，走，我叫你走啊！他是有夸大，但是你有没有感觉到是比较真实的情绪，对不对？还是没有，我就是出去。没有啦，开玩笑的啦，就是他夸大，但是你如果在夸大的形式当中又可以保有真实的情绪，这是我比较希望的方向。好，这个我刚刚讲的，就是自然派可能有问题，就是它的层次，可能它的range不大。然后他说，因为他平常表演方式，你走开，他也可以很真实啊，但是有时候在戏剧上的张力就不够，因为它需要它的，比如说电影，它是有一个剧情的走向的，它需要一个比较强烈的表演才能够符合剧情之后的走向。那他必须要啊，但是他就是没有，比如说有的人他就是很自然，他没办法做到。这时候可能我对他的要求就不一样，就是说啊，我希望你的表演比较类型一点，比较在形式上比较明显一点。对，但是也有一些人，像有一些人他的表演是，他可能已经习惯很技巧性的表演，比如说他已经习惯我刚刚前面示范那种很形式上的表演。那我对他的要求或者是对他的调整，我希望说，好，你尽量就是你的那个技巧都尽量都拿掉，可是你们知道吗？技巧的东西它是一种保护色，它的优点在于什么？优点在于你在你状况不好的时候，比如说你今天就是比如说昏昏沉沉，然后精神很不好，但是因为你的技巧已经很扎实的训练你了之后，你可以用一些方式让你看起来不是这个样子。就像我刚刚这个东西，就是当初我有3个我的最主要的老师，其中一个老师教我的。我那个时候就觉得哇很痛苦，因为学习那种东西，其实你们可以看得出来嘛，就是每次就是对着镜子就是学这个，其实没有趣耶。练功不是太有趣的，就是每天都在蹲马步，其实也不是太有趣的。对这个表演开始有一种距离感。好，那个时候是这样感觉，但是我现在很感谢他，因为他给我扎实的技巧，等到我要运用的时候，我就可以拿出来。所以我刚刚讲，如果你状态不好，但是我还可以用我的技巧来补足，我至少我的表演不会因为这样子而不及格，至少还可以保持一个一定的水准，这就是技巧带来的好处。但是你不能依赖它，因为它太好用了。有些东西太好用了，就是比如说，导演跟你说，你现在比如说很难过，哭泣，如果我运用技巧，我就可以看起来就像是啊，但是你状况不好的时候，其实你没办法投入，你知道吗？没有办法太深入的投入。可是你有很多形式上的技巧在你身上的时候，你就可以。其实这东西很简单的，你们乍看之下好像哇蛮会演的，其实那并不是很困难的，那就是花时间去练就有了。我的课也会告诉你们，也会教你们这些东西，也会教你们怎么样技巧。你们有在那个粉丝团上面有看到我有一个脸部的那个层次练习，那就是平时可以做的练习，它就是技巧而已。你就是每天练，把它练熟，但是你不能依赖它，它只是一个工具。它就像你身上的武器一样。比如说今天，
因为要演一个相声，那你学过相声，比如说一个电影里面，它有一个相声的桥段，这样就派上用场了，这就是很重要哦。你就可以把你之前学过相声的东西，就可以在电影的表演当中运用出来。可是如果你没有学相声，你这时候你就用不出来相声的那种套路，那种技巧。好，比如说你今天有一场戏是跳芭蕾的，如果你不会芭蕾怎么办？你就看起来不像，就是你怎么比划就不像。所以通常这种状况可能有一个老师就临时来恶补一下，可是临时恶补时间很短，可能你还是没有办法做到一些形式上很像专业舞者，对不对？这些都是啊，我是举的例子，就是这些都是技巧，不是只是生气这个才叫做技巧，技巧其实是很多元的。好，所以大部分的人因为这太安全了，所以说大部分人就是用这个来应付。我们说应付这个字是解决任务，就是说今天你倩文，比如说今天倩文，你今天要演一个舞者，来演一个舞者，因为你之前学过舞蹈的东西，然后你就本来就会了，所以你就可以应付，应该说可以解决这个任务啊，你可以完成这个任务。但是不是每场戏都是这样啊？今天如果你不是演一个舞者，你今天是演一个也许是个作家，就没有跳舞的桥段。那你不能用跳舞的方式来演作家，那就不是这个电影的需求嘛，对不对？所以我一直觉得演员要多元，要有弹性，好，技巧这个东西千万不能沉迷啊。但是你学到了，这就是你的武器。你今天你对到一个敌人，你可以选择拿出关刀，还是拿出双刀，还是拿出双节棍，还是拿出机关枪，这是你可以选择的。但是你只会机关枪，那你就机关枪打到底，对不对？有时候不需要机关枪啊，有时候用刀捅也是不错的选择。这古代是什么课啊？就是武器你可以选多元的选择，技巧的东西可以学，就是学起来。然后今天你去学了一个，比如有人去学功夫也好，去学跳舞也好，去学唱歌也好，去学舞蹈也好。这些东西就是你吸收越多元，这些东西都是你的养分，它全部都会变成你的身上的血跟肉，所以你就是多元去吸收它。艺术都是共通的，你学到之后，哪一天说不定，比如有人会做菜，说不定你今天就演个厨师，你就可以上场就看起来就像，为什么像？因为你平常就在做菜，其实也不用怎么演，因为它已经变成你一个身体上一个很自然的动作，对不对？我觉得技巧的东西是可以这样解释的，你们千万不能就是迷失了，因为其实演员是有个阶段的，有一些人呢一开始就是，其实应该说艺术都是这样，你刚开始接触的时候就觉得很容易亲近，很容易就入手。当然今天叫你从那边走过来，然后对着镜头笑，其实大家都做到，只要你能够排除掉那个镜头的陌生感跟恐惧感，你都可以做到。所以说100个人基本都可以做到，所以有90几个人怕镜头。但是如果你今天要他过来对镜头笑，然后讲一句话“你好吗”，可能1半人都做不到。那才讲一句话因为他口条不行，因为他眼睛闪烁，因为他讲话会有怯场，所以你看，才多一句话，就1半人都做不到。艺术刚开始的时候都很容易亲近，但你到越看就越深。演员也是，演员就是会有很多就是会有一个阶段，刚开始的时候你觉得很好玩，当然，所以我才说不要忘记初衷嘛，因为你刚开始接触表演的时候觉得很好玩，可是接下来就要求你今天要讲一句话，你的台词是哇这么一大段，然后就开始有人讲不好，就开始挫折，就有压力，然后又觉得哇导演怎么？因为有时候现场拍摄很紧，很紧，就是时间很紧急，你必须要你只能 NG 2次哦。比如导演在跟你讲说，你今天只 NG 2次，都是更紧张的，你就我讲话怎么办？对，然后真的拍，你好吗？对不对？就是一个坎一个坎，然后真的还是讲台词。如果说接下来要叫你演内心戏，
可能就只剩下10个人可以演了，100个就剩10个，就是这个东西你要慢慢去克服，你会发觉你需要的技能越多。我常常比喻就是很像那个即时战略游戏，你们有没有玩过？比如《世纪帝国》啦，什么《工人物语》啦，什么东西，它就是一开始的技能就那几个，你只能升小兵，你只能升什么工人，然后一开始只能盖工厂。但是你盖了之后，你就有别的技能开始出现，然后就还要点它，点它需要时间跑，有没有？那就是我觉得超像的啊，就然后呢点说哦，然后你有一个什么技能可以去生产一个什么挖矿的，对不对？比如文明帝国你玩过的话，就是它可以就是说可以开展什么什么中心，然后你才可以有金钱的收入，类似这样。我觉得这个其实蛮好的一个比喻，它就是一个技能，你出现还会浮现另外一个，好。你不可能叫你突然演一个80岁老太太，你就做不到了，对不对？就是你连你自己都做不到，你连演你自己都觉得不自然，你怎么可能一下演个80岁老太太？对，就是循序渐进的，不要急。好，有一些同学可能会觉得说，我进来，我可能有些经验，我想要来一天就学什么东西，不可能的。表演这个东西就是需要一段时间的累积，慢慢的改变自己，然后你的观念慢慢的调整。观念没有通啊，演再多都一样，所以我也可以你们一来就开始演，但是我为什么不这么做？当然你们今天就是体验课程，就是体验课程我就把你当做正式的学生看待，我不会因为你今天体验课程，所以我今天就好你们来演一演，然后你自己玩完它结束，就是不会这样子，我就把你当做是正规的来上课的学生看待。我是一直觉得说就是观念很重要，也有一些人啊，就是我们同学也会一直想要学说我想要一开始就来排戏啊，什么一来就排莎士比亚了，有些像北医大、什么台医大什么的，我一直觉得这个东西就是莎士比亚是很难的戏的，而且又是外国人的文学，对不对？很多那种表演课或是科班的，在学什么莎士比亚啦，学什么这些什么那些著名的叫什么？什么威尼斯商人啦，什么罗密欧与朱丽叶啦，像这种经典的戏，但是你连你自己都演不好，就突然叫你跳到要去演一个那个年代的人，然后又是一个老外，然后又是不同文化的，不是太难了吗？对，所以台湾的教育都是比较单方向的，就是科班都是比较偏向剧场。所以影视这一部分比较少，就太在意镜头，我们也都会啊。其实我们真的工作的时候也都会的，就镜头在那边，可是你要开始去习惯它，要跟它和平相处啊。就是你喜欢它，它才会喜欢你啊，你的魅力才会透过镜头帮你散发出来啊。如果你就排斥它，怎么会好看呢？你的魅力怎么可能会出来呢？这是一个，还有一个人会想说，在镜头上帅不帅？我也会啦，因为真的会看一下这样，这根头发但是我注意一下但是我会稍微看一下，但是重点我还是会放在这个戏好不好。我有时候还是会回去看一下我的画面，就是这个卡结束导演我都会看一下。通常看我不是要看自己帅不帅，但会有一点点成分的。但是我觉得大部分是要看我那个情绪对不对。导演可能 OK 了，但是你知道，不是不信任导演，是说有时候你觉得你在场上的那个时候演的那段戏，你觉得自己有可能会更好，但你不确定刚刚那个是不是很好的时候，就可以跟导演提。有些导演就是因为赶时间嘛，就说还是不要看，我们赶时间。他说算了，但是有导演就说好没关系，可以看。去看一下，那看是看戏啊，不是看你的头发有没有。当然我会啊，就是我那个头有点翘的。但是我觉得最主要的，我看我那个状态对不对，我那个戏也对，会夸张了。你们要一直就是检讨，像我一直都在检讨。有人不相信的也是。我在看我演出的影像的时候，我有时候会觉得不好，就是我以为我在场上觉得那是自然，但一看这眼神就有点刻意。导演，我觉得这个地方我有一点点稍微刻意了一点，我再一次好不好？我通常会讲，就导演我再一次好不好？就这个地方稍微修正一下，然后如果这一次再不好那就算了，因为他 OK 了嘛。重点是他 OK 了，如果他还不 OK，他就会讲说好再一次。
大家通常会说啊，这样就可以了。那我就会跟他，我会希望争取再一次的机会，因为我觉得我可以再做到更好。你们要这样要求自己啊。但是这个说的很简单哦。你如果今天拍了50条，同一个卡拍50条，你还能不能保持这个初衷？可能就觉得啊，当然过 OK 就算了，你自己也累嘛啊。然后你又拍了一整天，拍12个小时之后，你就觉得啊，有点应付的心态会出现的。这就是你的意志力够不够强？这就是要挑战你的意志跟你的身体。所以说，演员其实是一个需要强大意志的，不管是面对现实，有没有人在现实层面，很多亲友跟你讲说，这个行业有什么好玩的？你就找一份正职吧。我被讲了9年，所以很多人都很佩服说，哇，你怎么撑过这9年？基本上我也不知道。对，因为你一段时间，每一段时间都一直都会有你的亲朋好友一直讲这样，你还要混到几年？你现在几岁啊？然后你看人家都已经结婚了、生子，然后人家的收入怎么样？我是很想讲，关你屁事啊！但是不能，我不会这样讲嘛，但心里会这样想。其实我有很多同期的朋友，在我早年的时候，一个一个离开。我一直很喜欢那种大家一起有没有有共同的话题。我的话题就是表演，但是表演不是只有表演，吉米，表演不是只有表演，我把我的生活融合在一起了。你如何在你的生活当中也是呈现表演？不是说你现在在你生活当中演，不是这意思，是说你在你生活当中去体验那个生活，你去体验它那个艺术的美感。那比如说你今天挑着小雨，然后你撑着一把雨伞，然后悠悠闲闲的走到这个敦南成品。啊，你会觉得哇，如果是一个电影的话，这种氛围很好就是你如果在做这件事情的当下，你去想这个氛围，然后记住它，因为它很有可能会真的演一段，对不对？对，花美男的，对不对？是不是有可能？对，很有可能，对不对？当然宅男也有可能，开玩笑的，就是说也有可能演一段这样的戏嘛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在日常生活中，你就要去体验。氛围这个东西其实很难的，它这个东西是你必须生活去累积，你不是突然叫你去演一个杀猪的，你平常就没观察啊，对不对？有时候就突然你到现场，他就跟你讲说你也演一个杀猪的，但你就没有形象，杀猪是怎样，你就不知道，对。但是如果你在平常当中就看到杀猪了，有一点他是哇很 man 的，有没有？然后他杀那个猪是怎么样的姿势是这样，他要砍断骨头是这样，可能有一种那种凶狠的气势，可能什么，然后你就在无形当中，你的形象就放在你的记忆库。这个记忆库我们叫做，通常我会把它形容成叫做潘朵拉的盒子，有没有人听过这个名词？它就是一个神秘的宝盒，就是你平常你生活当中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去成品然后撑着雨伞，它就是一个印象，一个 image， 你就把它放在你的记忆库里面。你今天比如说你今天搭公车的时候，突然公车不动了，就发觉坏掉了，然后司机怎么样处理？然后司机很和善的就说：好，你们等一下5分钟之后有另外一台公车会来。看生活即艺术啊，你就会觉得哇，虽然我很赶时间，但是大家的乘客都没有很焦急，没有很生气什么的，但是就是大家会虽然上班很赶时间，但是因为司机他自己也很紧张，他跟你说5分钟，好吧，那就平平静静的等吧。那也是一种氛围，那你就把那段氛围放到你的一个记忆库里面，它就是一个你的宝藏了。哪一天突然就叫你演一段这样的戏，谁也说不准吧。对不对？好，演员最会的就是这个，叫资料管理，就是你这些资料库进来，有些人就资料库进来，但是想就忘记了，这样也不行。所以呢，你就是这些东西进来，然后分门别类放好啊，比如这是忧郁型的，然后这是比较开心的，这是比较难过的，这是什么什么什么的，然后就分门别类的把它放好。哪一天突然叫你演一段什么戏的时候，你就想，我记得我20岁那年，有一次放学回家的时候。一出校门，然后我就看到有一个阿伯在卖冰淇淋，然后我就跑去问他说：“冰淇淋多少钱？”他就说10块钱。然后我掏到口袋，我就5块钱。可是我也很想吃冰淇淋，然后我就很不好意思，终于开口说：“老板，可是我口袋只有5块钱。”这时候老板看看你，然后你看看他，他看看你，你看看他，然后他们就说：“好，没关系，你明天来再给我好了。”然后就很开心。
然后你就挑了一个你最喜欢吃的草莓口味的冰淇淋，哎，对不对？搞不好这就用得到啊。那个也是一种氛围，不一定什么很夸张的戏什么的。对，这就是你平常的时候，你在生活当中就是一直，你就会很饱满。所以我一直就是鼓励大家，就是生活就去好好生活吧。即使谈恋爱受伤，都是你保障。你今天难过，你考试落榜，你今天被家人骂，演员最变态的就是这个，就是你在最难过的时候，你还要记住那个感觉。今天巡演，你妈妈骂你说你衣服都不丢，然后你就说我哪有不丢，然后两个就吵架了，啊不理了，3天都不讲话。你在那个氛围当中，你自己也很舒服，可是你要有意识的说，哦，这个氛围我要记得。对，就是常常被妈骂，所以你笑，是不是常乱丢衣服？没有啊。没有啊，有没有常常妈妈叫你洗碗什么的，你没去洗？有，对，但是常常跟妈因为这种小事情吵架，对。但大家其实有很多的共通点，就是这些小事情。所以有时候为什么你的生活越饱满啊？有时候你演出来一些东西哦，大家会会心一笑，你知道吗？你只不过就是把生活中一些东西搬到舞台上而已。可是舞台有一个很神奇的效果，就是你放在平常是再平常不过的事情，可是你在舞台上，就是它有一种戏剧的东西会渲染出来。如果你有用心过生活的话，这个东西就是会慢慢的渲染出来，然后在舞台上那个效果就会放大。你就觉得，比如说乱丢衣服，然后妈打来电话，没有，比如说你住在外面，然后妈妈打来电话就跟你说，那个我明天寄一个什么鸡汤，不要啦，你就不喜欢喝鸡汤，那个中药什么，不要啦，你一定要喝，不要啦，我就不喜欢喝嘛，什么什么，你都不按时吃东西什么的，也许只是一个这样，可是有些人心有戚戚焉，搞不好看一看就哇很感动，那其实他也没什么，他就是生活中的一个小片段，所以有时候。表演什么也不是什么多夸张的戏。今天不是叫你出来叫你演一个300壮士，不是这么大的戏，叫你演个侏罗纪公园，你不会吧？那谁要演迅猛龙的？就是不一定表演的东西不一定要是把它弄得很大很夸张，然后什么大戏。今天也不是叫你们演个什么大戏，其实就是今天会有即兴的课程，也不需要演什么大戏。生活中就是很多就是小细节，它都是艺术。有一些，其实你应该知道，有些知名导演他自己之前也当过演员，比如说李安来说，他以前也有去演过一些话剧，我们有看他以前的那个，他演过一些话剧，所以他对一些表演的东西，他其实亲身体会，就会知道演员现在的状态。这样的时候，你如果当导演，其实你就可以很明确的知道他现在很紧张，那紧张在哪里？你怎么帮他疏解？也许他觉得说，哦，我哪里表现不好，可是你这时候可能跟他讲一句，就是。我觉得其实你刚刚表演都不错，你只是有些地方稍微注意一下就好。然后他可能就因为这样子而放开，就是你尽量表演错也没关系，反正我们大家都愿意等你。或许对不对？你可能就好，我就多尝试，他就会多踹一点，也许他的表演就好，慢慢就会出来。我觉得如果能够自己亲身下来了解演员什么样的状况，像我之前就有找那个陈导演来嘛，他今天也有事情。就是他们都是已经是不错的导演，就是有一些不错的作品了，就是有些肯定奖项肯定。那我就要说，那你们想要了解演员到底在上什么课，演员的心理，或者是他状态怎么样，你们就自己来看看就知道了。我觉得做幕后也可以真的蛮那个的，就是了解演员这个事情，其实对你本身也有帮助。有时候会觉得，虽然要我们在拍的时候。不要就是假装忘记镜头，可是其实你就是会感觉那边有一个东西，对你不会去怕他，也不会去讨厌他，可是你就是知道你在演的时候，旁边就是有一个东西，会在意他，应该要在意这个字，对，会在意他，对，那只是就不晓得该怎么办。其实我们现在也是会在意，但是我那个在意比较是不一样，转化成不一样的是，我知道镜头在这边，那我就知道我怎么样的表演可以让他捕捉到我好的部分。我现在专注在你，你说我知道镜头在那边嘛，对不对？我就会表现自己好的一部分，但是那个表现也不用太夸张，所以我知道这样子的效果会是怎么样。因为比如说我看过镜头，它就会是大概是个呈现什么样，会有一个镜像。我们那个时候叫做有一个另外一个自我在监督自己。如果你没有学过理论的课，我上面有写嘛，理论的部分我也是蛮重视的，对，因为理论东西就是脑子里的东西。
你必须要想通。刚刚一直在强调，我觉得诚恳很重要，就是真诚很重要。这真诚不是说你演出一个真诚，你跟工作人员相处，我做出一个真诚的形象，不是这样。好，我讲了那么多，我觉得都是观念，这些都是观念，是给你们建立一个观念。不管你今天只是来体验，还是之后会上我的课，我会一直给你们这个观念，你们会讲到你们烦，但是就是强调，就是再次的强调。如果我一直重复，就是再次的强调，因为我要一直让你们有一个印象是这样。哪个人觉得烦的没关系，那就你们如果觉得就是这个观念一直讲，觉得很烦，那可能你没办法接受，那就没关系，就不要来上课嘛。就是如果你们觉得这样，因为有些人会觉得啊，你好烦，一天让我讲这个，我要学的是技巧，我想学什么？对，这个东西我觉得很重要。我刚刚说的真诚是说，你平常对待人就是真诚的对待，你不要说是因为什么目的，比如说因为比如说因为我要追你的妹妹，所以我对你好，我举例了。或者我的意思说，比如说因为你可能家境不错，我可能会需要跟你借钱，所以我对你好。我觉得这就是你有没有听过一句话，就是演戏就是在学做人。大家不是字面上的意思哦，比如说演戏，你想要演戏做人，那这个做人意思是我要很公关嘛，我要很打客套嘛，我要认识很多人，我要需要很多关系嘛。我觉得不是这个意思，当然也可以说这个意思，但我觉得不是这个意思。我觉得就是真实的跟人相处。我今天不管你是大老板，我今天管你是零演，大家都是平等，都是人。所以我只要到了片场，我不管你今天是打灯的助理还是什么，就你好你好，而且这个你好不是形式上的你好，是真心的你好。即使他们根本不理你，我觉得我礼貌也做到了。这就是我对待人的方式。我9年的经验，我还是这样。我觉得就是这个东西，就是为什么我还可以撑下去的原因。我现在没有证据，早就应该消失在这个。为什么我的同期的人全部都不见了？为什么只剩下我一个？就是这个东西，因为我一直存在着，而且我一直在求进步。就是对待人的真诚，你说平常对待人就真诚，所以你在演戏的时候，你就会真诚去面对你的角色，你不会就是我去演一个那个样子，可是那个样子的角色他所表现出来的东西并不真诚。就是我看你，但是感觉不是这样看你。你们有没有跟人？你们你即兴对不对？好，叫什么名字？再跟我讲。关于好，关于爱不，关于你之前跟那些同学在玩即兴的时候，你有没有一种感觉？有一些同学好像乍看之下跟你讲话，可是其实他并没有跟你看，并没有让你感觉是在跟你演戏，有没有？对不对？有。就是这样，就是即兴，照理说你的情感应该一定要很真实的，因为你必须要真实的面对你的对手，才有办法让即兴的东西擦出火花嘛，对不对？但是他都还可以，就是让你感觉不到他在跟你讲话。就像我现在，我示范一次。石头，你今天好吗？不太好。你不觉得我那个问他不是真的要问他？真的是出去外面没有穿外套还是怎么样？工作着演员嘛，就是身体就是最重要的，好不好？你要多保重一下。好，是不是差很多？就是真的对他嘛，对不对？演戏就是这样。你们如果有在真的去拍或者是演戏的时候，你们就会看到有些对手给你的感觉会是前面那一种。有时候我们累的时候，或者是有时候。即使我现在有时候跟人家对戏，偶尔也会这样子，但是你要有自觉啊。我刚刚演戏好像并没有真的完全对他，那我要调整。你不能就是已经这样子，就算了，OK 就过。你要对自我要求，这就是演员的自觉很重要，因为这个才是让你走长远的一个很重要的关键，就是诚恳、自觉。你在平常生活当中对人诚恳，你演戏才会诚恳。因为平常当中对人就是保护色、客套、形式，我也不相信你真的演戏可以拿出真诚，我真的不相信。
是想要说你平常，因为你不可能是乞丐，或者是你不可能是很凶，或者是老大的女人还是什么之类，然后你就可以透过游戏就是去体验，然后在某一个层面有这个欲望。不是，举例，对，就是比方说你想要当警察或当医生的话，你是可以透过演戏来完成你这一生中不可能做到的那个东西。这个说法确实是的。虽然我说老套，但是它确实是这样的。对，只是说，听很多演员都这样讲，但是你真的体会也是另外一件事情。对，比如说你可能很喜欢跳舞，可是你没有机会当专业舞者，但是你在戏里面你就有机会可以做到一个专业舞者，至少你在那个电影的世界里面，电影观里面，你是一个专业的舞者，哇，就觉得哇，其实做真实的世界没有做到也没关系，对，你就可以更投入在那个世界里面，那个电影的世界里面，对，戏剧的世界里面，还有没有？然后就因为我本身也很喜欢这一领域的，可是因为我也是非本科系，然后在学校就是跟朋友一起参加，就是我们学校有一个叫图像团队，然后我们也是会就是拍片的，然后就是会透过幕后的工作会更想去了解就是目前的一些表演。我觉得挺好的，就是现在也开始慢慢有一些就是拍片的学生制片啊，或是他们就是比较幕后的，他们本来是对幕后有兴趣，开始他就会开始想要了解说演员部分，因为大部分有些拍摄的就是拍摄的人员会觉得说啊，你们演员就照我的意思做就好了，我怎么拍你就这样子演就好了。可是有些演员他会有一些自己的想法，那你就会觉得你为什么不照我的意思？然后你就开始就不理解那个演员，然后觉得为什么表演不就是这样吗？有一些人就会觉得就会变这样，但是有一批人开始有一些觉得说，那我想要了解到底表演怎么一回事。那如果我了解之后，我如果可以让我的作品更好，那我就去了解，就去学习。所以表演不是很单方面的。当你真的知道怎么演的时候，他才有办法知道演员往更好的地方去发挥他更好的魅力，或是他的优点。我觉得真的是，而且其实我也不是本科系的，我是读美工的，复兴美工的。对，就有些人就你不是，因为我还蛮知道，就是我有去自修一些理论的东西，我一直很有兴趣。但有一段时间入魔了，就是这种东西很容易入魔，你知道吗？就是理论的东西上就会开始讲这个戏剧就是创造一个有魔力的假死，透过一个有魔力的假死可以怎么样，然后演一个戏，我就想说这个假死这个动机是什么？然后我从这边要走这边，我先走这边看了一下，然后再这样子，然后就开始设计动作，就是什么？这就是已经入魔了，他已经把你的就是已经会把你的表演格式化了，你知道吗？就是你会好像挖了一个框，就是会局限到这边，我走到这边看什么，然后摸了一下什么的，眼睛往这边看一下，就是表演这样就没有不好玩的。但是我也不能说这样不对，因为它也是一种严谨的态度，你可以说它也是一种专业精神，但是表演不应该只是这样的，它应该有一些空间，有一些弹性，在现场去发挥，跟你的对手。就最近听到一个事情，是说，我一个演员的朋友就跟我讲说，我今天到了现场，我可能因为新人吧，他蛮有经验的，可是他在现场呢，就在他们架跟工对美术在 C 的时候，他就在那边排练走位什么的，好像故意要演给他们看。我说他们不是演给他看的，是说他为了要排练，他为了他表演要精准，所以他在走位，在练习什么的。我说这个也没什么不对，只是现在我比较不会是这样子，我可能就是我会先想一想，比如这段剧情是我一个人拿着 iPad， 然后走到这个教室走一走，然后找讯号，怎么没有讯号？那好吧，那就用那个3G 连线好了。既然在某一个角落找到讯号，然后结果是传一个 line， 因为那个 line 很重要，因为那个我跟那个女生约了1个小时之后去公馆约会，就类似这样的戏。然后就大概知道氛围啊，既然怎么走就是我通常就是会导演等下怎么走，然后导演就跟你讲怎么走。
然后你就照我这样走，就会说演一遍，导演那我这样走可以吗？然后你说这样好像不大对，你要在这边停一下，好，就那个时候再做就好了。对，但是你也可以一开始的时候先走2遍，但是你也不用说就是一定这样子走。所以才说弹性是你要留一些空间在你现场去调整。有些人表演没办法调整哦，就演了10遍还是一样哦，只是大小声的差别，或者是就是夸张一点跟少一点。表演不是只有夸张跟少这件事情，它是不同的情绪跟状态是不大一样的。对，就很多人会把自己的表演局限住，格式化。就是我有读相关科系，对，但我是双主修，所以不算是非常专业。对，然后就是常常在现场的话，比如说我今天是学生制片，然后我可能当场导演，然后我可能要去导一些演员的戏的时候，就是会就是有时候真的不知道怎么让他进去那个状况。对，就是你可能就是导演的部分，你不知道怎么让他进入那个状况，或是你已经觉得你已经讲得很让他进入状况，但是他可能演出来还是没办法你想象那样子。对，所以才想说就是来听看看表演课，就是这种东西。就以后拍片会比较顺利，对，因为有时候像我想知道大概是什么学校的？哦，福大。哦，我有跟你们福大合作过。像你们学长柯梦龙啊。哦，对。或者是有一个片叫《椅子》，他是3年级做之前的，他也在北京入围一些奖项，福大不错。我蛮佩服柯梦龙的，对，然后。对，就是像有时候就很多时候需要靠后置去救演员的戏，对，比如说避调，对，避调，或是让他悲惨，对，或是之类的，就会觉得，但是还是没有当下那个来的深刻，就是当下那个真来的深刻，就是你可以很清楚看出来，就是到出来，那是演示的，对，就是这个就是为什么北京电影学院那么扎实的原因。因为他们是北京电影学院，那个学院就是电影，所以他们的一个系就有摄影系，然后有表演系，表演还分是以什么表演的类，比如说杂耍的什么的，它就分得很清楚。电影的就是电影的，然后电视的就是电视的，好像有分组嘛。然后还有什么系，就是分得很清楚。灯光是灯光的，他们会就是有些必修，有些是另外要修的课程。就是那叫专业，所以因为他们整个电影学院里面也有表演系，所以他们用专业体系，整个体系是健全的，所以他们拍出来的东西就是为什么要避呢？我所谓的是说，在电影，我不是说要把它演得像连续剧，什么都交代得很清楚，但是说他在这个戏里面该要有的情绪，该要有的戏，那为什么我们的演员没办法做到？我们要用避的呢？所以这样的分数就会扣分，你知道，作品就会因为这样的扣分。比如说今天就是要哭，但是他哭不出来，所以我们只能用点眼药水，所以那个镜头就可能只能就是这样子，然后预备，啪，然后眼泪掉下来，是不是？是不是？才会遇到这种状况，就是因为演员没办法进入状况嘛，所以才必须这么做嘛。所以你看到很多偶像剧，为什么眼泪是这样子这样，然后这样哭，但是你一点都不感动，因为他没有过程，你知道吗？